我都服了。装空调新小区31楼，外机还要空调，还要打支架，连平台都没有，我都搞不懂这设计师你到底是咋想的。等会儿带你们看看啊，今天这高工费是必须要整3张了，你这楼层太高了，31楼还要打支架，我设计师我真想给你2巴掌。莫师傅今天辛苦了，这31楼你爬出去打我这胆小，我不出去。我胆大，但是腿抖咋办？你别抖。2台 MBU。给你们看看啊，为什么31楼还要打支架？他这开发商他没有预留平台，然后他们这个应该是后加的这种架子。这个架子吧，它还不能上螺丝，你还不能用如果说你图省事的话，你搞个什么绑一下那也行。但是你绑一下，你毕竟这个30几楼，你这绑一下，这要是万一哪天，是不是？你这玩意儿终究有一天会老化，那没办法。现在房主只能打支架，你看下面那个是怎么打的？你看下面它这个，你看直接就这样歪着放。第一个，你没有固定好，你没有稳定的固定点，它空调它也会产生噪音啊。所以说打支架是最安全的、最保险的方法。问师傅，咱为什么不能像楼下那一家一样，直接给它往里一放不就行了吗？那不行，为啥呢？虽然万一看起来都假，万一掉下去了，这个哪个能承担起？你踩它那架子牢吧？软不软？有一点点，有一点软。那你注意安全，注意安全。慢点，这落差有点大。这边放一个柜机。夹，它那个夹，你不要踩它那个。这边打副支架，装挂机，那个是柜机机位，那柜机机位也用不起来。我跟你讲。你不能把空调放上面，它那个铁皮太薄了，人莫师傅再踩一下都是软，都发弹。你像这些楼盘设计师啊，你学了那么多的学历，你为什么就不能对我们空调安装工友善一点呢？你像这30几楼，我们装过很多楼盘，很多的设计师都是非常优秀，他设计的人都不需要爬出去，在家里就可以把外接操作完成。但是这个是个别哦，这玩意儿很难遇到。内机挂好了，马上搞最难的外机。莫师傅，我在想你等会儿你咋出来呢？你这体格好像出不来哟。啊？慢慢出来，不好出。其实这个房子当时设计的时候，你好歹你没有挂机的位置，你好歹你给人家整个中央空调的位置也行啊。你看中央空调也没有位置，挂机也没有位置，这个后面的这个架子还是后加的。你加就算了，你加你最起码你搞几个洞眼儿是吧？你好歹人家外机放上去能固定，你这玩意儿你光搞个框子，你又不能固定，你不可能说让我们安装工搞个铁丝随便给它绑一下，是不是？你随便绑一下它也不安全呢。你说咱要是图省事，直接往那框子里一放，其实凑合也能凑合啊。还有一点就是噪音问题好像不好解决。说归说，闹归闹，真空还是要给人家抽到位的。大家都知道，小哥做事呢还是比较认真负责的，就是干活磨叽了点。什么也不说了，插电开机吧，这一切都结束了。再苦再难，虽然费时，但是也是结束了。看看效果。这楼上这台也是打支架的，这师傅打支架的时候估计也心情也不得劲。我们刚才仔细观察过啊，这个小区有很多师傅都打了支架啊，这就说明有前车之鉴，知道吧？前面的老师傅一定是探测过了，打支架才是最安全的方法，所以我们也跟着必须要打支架。如果一点都不负责，直接往那一放，我认为这样不太好啊。效果挺好，热风呼呼的。31楼的空调装好回来了，你这设计师你是真狠啊！你这个好，你看那个房子，从头到尾就没有一个是机位，你连装中央空调就一个机位都没有。哎呀，话不多说了，你这玩意儿再难装，毕竟已经装好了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哦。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